25岁，一家4口在东莞的打工生活。孩子爸爸上夜班，每天叫醒他的不是闹钟，而是我们。43，难道你闹钟没响？我们还小鱼苗。现在没响。妈妈给我买了这个胶圈。这个胶圈哪里是给你买的？这个胶圈是给我买的。妈妈，弟弟说的呀。爸爸，你看我的小兔的爸爸。快看妈妈给我买的小皮筋。这个不是给你买的，那一盒才是给你买的。是金伯兰，谁说这是给姐姐买的？就是给姐姐买的。你几岁小鱼苗？没有。现在准备起床去上班了，这就是工厂打工人每天的生活。有的人说羡慕，有的人说可怕，宁愿不结婚也不要过这种睁开眼就要养家的日子。今天花了3块钱买了3块豆腐，好久没有吃了。天天做饭，一到饭点都不知道吃什么，每天一到菜市场去纠结买什么菜。我来帮你赢。现在开始炒菜了。这个豆腐是很嫩的那种，一不小心就碎了。买了5块钱的肉。3块钱的豌豆片，出锅了，今天就吃这2个菜了。你先吃到我。昨天给小孩买的16块钱的排骨。吃饭的时候看完看一下吧。用分去啊。拿去这个汤是你爸专属。跟你一起做，对吗？那你快做着吃啊！姐姐好像不喜欢吃豆腐。姐姐，看你吃那个饭。浪费。这个椅子给你坐，这个椅子给我坐。你干嘛非要坐我旁边啊？不要吗？哎呦，好矮呀！因为我要跟人比赛的。好矮呀喂！那你坐沙发上啊。爸爸，我要跟你比，做10人学这个上班。那我让你去吧。谁赢的话，谁就能上班。那我让你去吧。最近的天气都7点了，天还没有黑。刚去45度。人家姐姐今天一直在说了，希望你早上上班，晚上下班。马上准备班了。你爸马上准备班了。你看你吃了一桌子都是饭。爸，我今天不用看你了。干嘛？今天我在门那里看着你就好了。爸爸，说好的不看的，人家还在那穿鞋，还没走呢，就在这看了。忘记拿厂牌又回来了。爸爸。